一带一路国际论坛结束以后呢，普京回国迅速就落实了中俄天然气合作。大家好，欢迎收看马超说。那么这一次普京来北京参加这个一带一路啊，算是收获不小，那么成功拿到了中国的肯定答复。众所周知呢，随着中国和俄罗斯合作的越来越深入，这个远东计划的蓝图是正在不断的展开。但是在这个过程中呢，中俄实际上也是出现了不少分歧的，那么尤其是关于天然气合作管道路线上。不过现在这个僵局被打破了，中俄两方各退一步，天然气项目敲定了一个最终的方案。最开始啊，中俄为天然气远东管道设计的路线项目是西伯利亚力量，但是在这个建造的过程中呢，中俄双方的友好合作在蒙古国的问题上碰了钉子。俄罗斯和蒙古国的关系一直都很密切，那就想让远东管道经过蒙古国，但是中国呢始终不肯点头，毕竟有北西管道被炸这个血淋淋的教训在前，中国是无论如何也不愿意将自己的重要管道交到别人的手上。于是呢，天然气管道建造项目就这么暂时的被搁置了。中俄双方呢，实际上一直都没有放弃，一直在为这个天然气项目开展积极的一个谈判。功夫不负有心人啊，就在今年的一带一路国际论坛上，中俄都拿到了令人满意的一个结果。那么在最终的方案里面，俄罗斯决定从两个方向呢对中国运输天然气。第一个方向是建造跨越乌苏里江连通中国苦林站的天然气管道，而第二个方向呢，还是保留了普京的想法，建造一条穿过蒙古国的天然气管道。俄罗斯与中国敲定最终方案之后呢，回国后的动作也是非常的快，能源企业之间的协议和司法流程都已经完成了，正式的建造工作应该会在明年正式的落地执行。那么根据俄罗斯公司给出的时间呢，远东管道啊，最晚的供气时间是在2027年这个时间点。这个时间点呢，一方面是考虑到了施工难度的问题，给自己留足了一个空间，而另一方面呢，也考虑到了中国实际需要的问题。那么目前中国的天然气的来源渠道其实是十分多样的，除了俄罗斯以外呢，中国与中亚五国的能源合作也是非常的密切，而目前这个中国受到外界压力最大的来源渠道呢，是来自波斯湾地区和澳大利亚的液化天然气，是因为这些天然气走的都是海路，而且还经过了马六甲海峡和南海。因为如何封锁马六甲海峡一直都是五角大楼重点研究的一个课题，那么显然中国不会把赌注压在这条海峡上，提前找好退路是非常有必要的，那么现在俄罗斯就是最好的一个选择。我们再来说说2027年这个时间点，那么这个时间点也可以和中国环保问题结合在一起来看。那么在2020年的时候，中国就向国际社会承诺将在2023年前实现碳顶峰，在实现碳顶峰之后呢，就离不开天然气这种较为清洁的化石能源，因此俄罗斯选择2027年这个时间点是非常贴心的一个举动。而对俄罗斯而言呢，这条远东管道代表的意义更加远大，一旦这条管道项目修建完成啊，两个方向对中国的供气量应该是接近1000亿立方米，这就意味着中国将彻底取代原本欧洲对俄罗斯的天然气市场。开弓没有回头箭，这个决定也从侧面反映出俄罗斯与中国加强合作的一个决心。而欧洲方面呢，现在后悔已经来不及了。总而言之，远东管道项目的顺利开展离不开中俄两国始终保持友好交流的一个态度和耐心，这也为其他国家在项目合作上树立了一个良好的榜样。出尔反尔和威逼利诱绝对换不来真正的理解和合作。那最后这句话是说谁，相信大家都明白。好的，本期话题到此结束，感兴趣的朋友记得点赞关注，也可以在评论区留言和我们讨论一下。